白色恐怖的政治受难者陈武定，初五伫228国家纪念馆发表新册《仇》，内面有收伊最近5、6档的艺术创作，拢是甲较早以前白色恐怖有关系，用无声的话记录时代悲剧。这图片我看50几组了，就看袂落啊，因为足残酷的。甲过去看到白色恐怖庆杀时的图片，改用油画来呈现。要安怎去标示？我也无爱用红色、用灰去标示，所以我用这个失去生命黑色甲白色来表现这个题材。黑色、白色嘛那亲像咧讲黑白无分，本身就是白色恐怖受难者的陈武定发表规套的新册《仇》，内面收集6本无同的主题，无论是画出犯人，看到鸟仔感受失去自由的心情，还是用判决书结合人形的雕刻，拢咧反映迄个时代台湾人的悲情。以用迄个很轻的这个纸，来呈现迄个生命跟罪行的重。其实迄个意境是非常令人冲击这摆的册收录陈武定自2019年到18年的艺术创作，伊嘛以家己尊敬的前辈李万忠做素材，手中抱的囡仔就代表台湾。伊讲会继续创作，做应该爱做的代志。视觉意象会当互下一代的人、互未来的人有一个真简单。切入点，伊会当对遮搁深入去了解。记者陈雅文、李玉凯台北报道。